南京奥体中心以其繁华的周边配套闻名全国，曾因传统的横搭台方案深陷声学困境，高耸看台与巨大帽檐交织出的重重摆设与弥漫回音，让再动人的旋律也蒙上尘埃。清晰纯净的声场是萦绕在无数音响工作者心头的梦。2025年5月31日，深深的演唱会成为破梦之药。这是南京奥体中心横搭台多年后首次回归传统竖搭台模式，艺人团队与主办方对完美体验的执着追求，赢得了职能部门的鼎力支持，音响团队获得了所有理想点位。这份对艺术呈现近乎偏执的坚持，是对几万观众耳朵最郑重的承诺。本场演唱会 OSD Production 团队首次以竖搭台方式回归大本营，南京进行音响系统设计与制作。我们继续选用旗舰品质的 DBSL 系列音响系统为这场声学革新奠定基础。演出当晚，天公虽不作美，细雨霏霏中，接近饱和的空气湿度，竟为声波铺设了一条无形的高速通道，声音在近乎100%的湿空气中传播的异常丝滑温润，细节纤毫毕现，层次丰富分明，真正实现了深入人心。横搭台的妥协一行，竖搭台的坚持不移，但正是这份破局的勇气与不懈的坚持，不仅成功突破了物理空间的桎梏，更是意外收获了媲美顶级场馆鸟巢的震撼音效。南京奥体中心这以行动印证，有些坚持终将穿透阻碍，换来超乎想象的清澈回响。天已经围绕